好了，主播，台湾队李志凯在体育世界杯杜哈站的赛程结束，上午返回桃园机场。教练林育馨表示，还有亚锦赛，也还有一张外卡，要力拼最后一届奥运会。来听李志凯的最新说法。当然，心情我觉得很复杂了，对啊，那当然还需要一点时间消化跟做准备这样子。对，但是又有点被做掉这种感觉，你当下会不会很气馁？当然会有不甘呐、啊，可是这就是我觉得这就是竞技比赛好玩的地方。那只能说这次可能没有得到裁判的一点喜爱，那可能就是欠一点。那可是代表我们还有更多努力的空间，可以把自己做得更好来应战这样。可以听到李志凯坦言心有不甘，但这就是竞技比赛好玩的地方。如果没有得到裁判喜爱，代表还有很多努力空间。一席话充满正能量。教练也说，李志凯这阵子全部都是伤，前两站表现不太如意，后面就正常表现，希望协会能力挺，好好处理亚锦赛。相信志凯如果有机会取得奥运门票，相当有机会在这个项目取得奖牌。